我精心为彩虹设计的游戏终于完成了。哎，哎，嗯，帮我看一下怎么样？我这个游戏一共做了9关，每过一关就会有一句深情告白。这个创意不错吧？表白？你写的？嗯，网上抄的。这算是原创吗？当然是原创了。这个游戏是我做的。我跟你说，这个成就我做了2天。太简单了，彩虹的智商没那么低吧？我跟你讲，彩虹玩游戏不行，这个难度就够了。我帮你改一下，这种游戏跟10岁的孩子还差不多。嗯，只能改1点点啊。好，1点点就好，给我半个小时。猜一下，不是挺干净的吗？你看你的手印都上去了，你看。 你就不能前面加个膜，后面加个皮套吗？不行，影响手感。你到家了？对啊。那晚安。晚安。 刚才我的楼下看见你跟那个季老师，季老师，你们俩干嘛了？是干嘛了？我们散个步回家，怎么了？你是故意刺激我是吧？你演戏演上瘾了是吧？你假戏真做了是吧？你至于的吗你？你要是没有准备好，我是不会逼你的。我苏东林不是那样的人。请问你这个腹黑大总裁的戏码演完了吗？你。 你都过敏了，你到底还在不在乎我？何彩虹，你到底在不在乎我？我在乎。你要在乎就不要理他，行不行？苏东林，我跟你是朋友，但是我的感情生活，你管不着。我管不着是吧？行，我不管，我走。